记内文大长篇。好啦，老师会提醒啦。老师你也了解出来，伊甲你提醒。比如讲，你若伫啊惩罚某搞性第二季，惩罚某搞性惩罚啊，第二季。对啊，我是讲囡仔、老人，迄老师拢足慈悲的，拢恁只要有良传就会使，安尼知吼？所以你若要考试，爱报名啊，即届11月18。即摆报名，即个当报名，即摆来当报名，人咧报名都已经出来啦。啊，后日报5科哦。那个是咩啊？第一名。你5科考我考袂济，你讲得了。 sorry。第一名。咱鼓励啦，好无？咱大家拢来报，啊无嘛志在参加，不在得奖啊。但是咱全部1科也好，2科也好，3科也好，要10科嘛拢会使，吼。咱是来报名啊。好来，多字中字，敬天地，礼心明，爱国忠士，伦品忠烈，好父母，重师尊，信朋友，好乡邻，该学向善，当明5伦8德，惩罚5教圣人之2字，惩罚5教圣人之2字，较尊视为公上之鼓励，较尊视为公上之鼓励，悉心得路，照计修真，恢复本性之自然，体发良知良能之至善，纪律立人，纪达达人，万世界为清平，换人心为良善，记世界为大道。来，礼运大东篇，大道之行也，天下为公，宣贤以灵，刚信受目，人不独亲其亲，不独助其主，庶若有所将，壮有所用，又有所得，悬挂孤独废疾者，还有所用，男有婚，女有归，其气地啊，不必壮于己，烈其不出于心也，不必为己，自个莫必而不兴，添乱接而不作，破坏好而不必，地位大道。太上清净經，我觀惑，大道無形，性欲天地，大道無情，運行之國，大道無名，永永萬物，我不知其名，永明活道，無道者，有情有道，有動有靜，
天清地督，天动地静，南清入道，南东入京，上本流外，二生万物，生者独之源，公者正之基，人灵相清净，天地色界归，有人心好清，一心了之，人心好静，二欲牵之，相灵牵其欲，一心自静，生其心，平其心，一心自清，自然六欲不生，甘毒消灭，所以不能食，为心未定，欲未肯也，明肯之者，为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，为观其行，行无其行，我观其物，我无其物，三者既无，为见为空，观空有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既无，无无也无，无无既无，安然相接，皆无所接，欲气灵生，欲气不生，即是真经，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，常应常清，常清净义，如处清净，渐入真道，既入真道，名为得道，虽名得道，是无所得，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，令我之者，可传圣道，我本愿，上师无尽，下师好尽，上德不德，下德即德，即表之者，不明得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得者，为有无心，非有无心，即经其实，即经其实，即调万物，即调万物，即生贪求，即生贪求，即是烦恼，烦恼妄想，有苦身心，变则毒药，流浪生死，上点苦海，应是真道，真常之道，我者就得，第五道者，常清净义。哦，赞！啊，请老师喝茶，请老师喝茶。